后续的话，就是您自己直接可以设置那些记忆座椅，像主驾可以支持10个，副驾可以支持3个。怎么设？在哪里设置？你调节座椅的时候，它这边会有显示的。然后像前排的话，会有那个通风和加热，对，方向盘也有加热的。这边可以开开空调风，然后后视镜也有加热。小爱同学，主驾请讲。打开后视镜加热。像下雨天的话，可以开了，等一会儿水汽才能蒸发。然后像这边方向盘和后视镜的话，是可以电动调节的顶配，给您稍微演示一下啊。小爱同学，我在。左侧后视镜往里一点。左侧的往里调了10%，方向盘调高一点，方向盘高度已经帮你调到最高了。然后像这边的话，也可以自己再手动调节一下。开出去吧，我让他车我停进来。我再介绍一下，稍等。对，然后像驾驶模式的话，这边顶配有5个驾驶模式，您可以选择切换。像运动模式下的话是有运动声浪效果的，然后你可以选择关闭或打开。这边的话，我已经打开了。像这边的话，就是说旋钮可以直接调节不同的驾驶模式，这样子。最好的、最高的是运动 Plus。运动加对，然后像自定义里面的话，你还可以调节很多参数，比如动力响应、转向轻重、悬架高低和阻尼，这些都可以调。先开出去啊。档位的话就是那个跟顺风反应。其他同学，我在。雨刮4档。好，调到4档了。后面底盘模式。全是360。然后像盲区监测的话，也有就是打转向灯，它会自己那个显示周围的画面。蓝色的呀，蓝色的呀，这个车。双闪关掉啊！一会儿注意遵守交规，不要超速。运动版的在这边调节，对，旋钮进行调节。今天雨天路滑，注意车速。Plus。你可以先体验一下运动，然后再体验一下运动加。运动和运动加什么区别？功率是不是？对，功率输出不大一样，这边您可以参考一下。像运动的话，它那个动力性会这样子，然后运动加的话动力会更强一点。我操！哎，你有热点了。你考虑到我坐后面，我等一下飞出去了。4驱是吧？蓝色的，这不比那个沃尔沃 S90要舒服吧？哎。一会儿我们可以直接。问题是你妈同不同意？你这种开法，高架是哪里？没有高架就是刚刚我过来那一段，一会儿回去你会走。现在你可以选择右拐或直线。爽了呀！运动加体。你加速我直接。是吧？人在前面跑，魂在后面追。蓝色的。哎，真的呀，买这个车舒服的呀。它的电池是什么？刀片还是什么？电池呢，3元锂的，就是那个。宁德时代。对，麒麟电池用在高端车上。这个也可以电动调是吧？这个没有手动调，只有电动调。你可以让小爱同学帮你调，或者手动调都可以。那个就是这个叫什么？手动在那个页面上。我这边看。你可以让小爱同学。小爱同学。方向盘拉近一点。方向盘拉近一点。往离你近的方向调了10%。然后这边可以直接屏幕上。对，这边右侧。长按这个按键。然后滚轮是调高低的。蓝色的。HUD 在哪里？HUD 它应该没显示出来。对，现在有了。HUD 的话，它上下左右亮暗都是可以。哦，好，这个 HUD 舒服的。很大啊。很大的。我这也能看，我这也能看得到。嗯。然后有标准和简洁2个不同模式，你可以选择切换。导航会报测速吗？会。这个600公里实打实的是多少？它现在就有一个预估时航显示在那个屏幕上的。实际打多少？打了80。我
哇靠你！前面有转。没瞄掉头了吧？烂散的，真烂散。我操！我不想买其他车，我真不想买其他车。它这个我靠，我大脑又有充血。风旋，又有苔藓，又有电吸门，这个配置已经拉满。是的呀，平常那种封闭路段还能玩个漂移。对，性能又强。可以下赛道的。调个数字看看。调个普通运动好了。那个运动 M 加，今天就算了，那么今天雨天就算了，追求安全。哎，蓝色的这个HUD 是舒服的。29万，它税是多少钱？免购置税的。免购置税。对。留学生有没有优惠的？没有啊，价格都统一的。然后落地的话，你就再加个保险，然后上牌费就可以了。保险现在是不是保也贵？险的话大概8000多一点吧。他说保险新能源车涨了很多。特斯拉会贵一点，而且特斯拉有些还拒保。然后小鹏也会相对比较贵。就目前这2个品牌的话，拒保的概率会大一点。还会拒保的？对。那就拒保就另外找一家了。嗯，那像我们小米的话，自己有电保就合作的那个保险公司。雷总再把保险搞起来，那就真牛逼了，一条龙服务。现在就是跟小米金融自己合作。小米金融合作的话，保费是也是8000吗？对，8000多一点呀。就具体看你选择一些内容。服务跟不上，因为它毕竟是新的保险公司。小米现在保险的话，就是跟几个大的保险公司合作啊，平安啊这些。都代购了，现在。因为有现成的，只要跟他们合作就好了，也不要说自己再搞出来。这个是有怠速的啊。有。它就是自动触停或怠速，你可以任选。动能回收的话是开的话，是不是跟特斯拉一样是会那个？差不多。你需要尝试吗？不需要。动能回收就单踏板模式了。对。然后它能量回收是0到100可以调的。包括前后驱的分配，它双电机4驱嘛，也是动能，就是可以就是直接无极分配的。来3的呀。哦，这个声音真的。哎。是真慌了。我是怕旁边那个大货车，这种就都早开了，习惯就行。来3的，哎，这个车真的。还有声浪，虽然是假声浪，没有啥力。但这个声浪模拟的还挺真实的。要不是家里不给钱，他妈的早知道我要是我爸他妈的就说30万打我卡上，我早就把这个给提了，我还用它？操！这个提车现在要等多久啊？大概年底左右。那我借你了，你还我40万就行。但是现在是这样子的，就是说你下定的话5000定金就好了，然后到时候提车的时候再付尾款。我知道。抖音上刚出来说什么1天破了8万辆还多少辆？对。直接就锁掉8万台。哎，林哥，但是说实话，这个车适合我们这种小年轻，不适合你这个老年人。谁说的？你这种开法我肯定，我是你妈我也不给你买。来3的呀，高速上这个高速上最高限多少？200吗？还250啊？它这极速是265。它限多少啊？限的话你自己限啊。我刚刚开到120，直接给我没动力了。那这样，现在试驾模式的话是给你限掉了。你都开到120了？啊。试驾模式就限到120。限到120是吧？对。我刚刚限到120，直接没动力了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因为我们是试驾车。啊。你到时候自己提车的话，就是速度看你自己，反正极速的话就265。265是吧？来3的呀，而且这方向盘手感很好。而且它指向很精准，就没有虚位。就特别适合像你这样对操控很有要求的客户。哎，跟你开的那个 M3，开到120现在一点动力都没有。跟你 M3比起来，什么区别呢？ M3更小而已。更什么？更小。
而且操控呢？啊，操控呢？操控 M3那个没法比，说实话 ，M3 操控真好。M3 我那个山路都开100码，100码东西。来塞的呀，这个车，好的还行，真的，舒服的车。它这个安全至 L 几啊 L2级。但是前面这辆还是极星了。这是烟巡航。还行，我操，舒服的啊！前面这个你认识吗？不是东风，我不会去买这种车。小米为什么想买？主要一个加速，然后外有升降尾翼帅。我操，这个来塞的，主要续航，这充满电多少时间呢？满电的话大概20来分钟就够了，因为它是支持800伏超充平台的，15分钟可以补能510公里。20分钟。就是你眼看着它滋就上去了。20分钟充电充满了。20来分钟这样充满了。就600，就是高速公路，就浙江省内都随便开了。对。电动车我就有一点嘛。过节的时候去那个过节的时候，要排队是吧？过节的时候我就反这点，另外一个就远途跑了。现在好一点，我看那个现在服务区的充电桩就蛮普遍了。小米什么时候跟蔚来合作就好了？哎，有在安排耶。不过现在支持那个换电桩也越来越多了。才120最高才，哎呀！那这边道路限速60。OK， 关了 P 了就好了。行，感谢你的试乘试驾，一会儿建议再看一下啊。开车门小心啊。他这个如果要订车的话，是不是直接手机上就能订呀？对。哎呦我去！你那里下雪了吗？我这里凛冽的风吹过耳边，风吹过头顶中，雪花一片片的飘落，有些会涌入脑中。耳机里播放的这首歌是那个冬天需让我听的，每当它再次响起，好像坐上了时光机，那思绪被冻霜凝结，每个手都把咖啡少了很多。每对起你报告，分手看时间陪着长期在脑中闪过，朋友们不能见面分享，停留在屏幕，千里外的思念在凝固，许久没亲吻这人的脸颊，可这摄像头有怎能看清楚？我操，你都把我开晕了，我感觉，我有点晕了。它这个是有显示屏的是吧？
上就有那个屏幕有加大屏。它这个也是小米的是吧？你可以用小米的，因为 iPad 都支持的。都支持的是对，吧？因为小米的播放做的。它的 iPad 连的话，它是跟前面也互连的吗？这样的，就是 iPad 的话，你需要下载一个小米汽车那个 APP，然后它就可以用这个来操作。可以的。还行，看着还行。我操！然后像那台航母研飞，它还那个。我记得有那个什么表啊什么的。有表盘，然后物理按键、机械键盘。向北，你去忘了故事呀，一片片翻。好烦，又加班到很晚，每条站空荡的地铁一直末班。好烦，很爱却要分开，恋爱谈不明白。好烦，接近理想好难，却又还困不开，如何拥抱平淡？如果最难得到圆满，不如选择坦然。若是月亮还没来，路灯也可照窗台，照着白色的山茶花微微开。若是阵风还没来，晚风也可吹入怀，吹着那一滴树叶温柔摇摆。他的蓝牙音响计时快速播放着倒带，靠在走廊的窗台正吃着微凉的外卖。一个一心留在上海来自小镇的女孩，我该如何去描述她那怅然若失的状态？望着高。哎，它这个尾翼，小米哪一点的是前灯设计不行？灯也还好吧，那个指针大概还是你自己的，不像侧边的一点的，前灯比较大一点。
我觉得音响也挺好的，灯设计最好看的是奥迪，音响我觉得也挺好，音响也挺好。挺。它那边是拓展汽车，这个是蓝色啊，茶壶颜色。灰啊。提车是你们这边提的，提车的话是在交付中心，在孟买小店前方区那边。啊，这么远？你就提一次车。这个是绿，什么柚橄榄绿。橄榄绿。你们送车上吗？你下店到时候提车我送你去。哎，我喜欢这个颜色，这个颜色我觉得。两位还蛮耐看的，目前是免费吹洗。这个是雅灰。蓝色太骚了，我受不了。适合你。手机支架你可以在上面上去。然后那种仪表盘。哦，它这个都是配件，手电筒，这个挺实用的，我感觉。啊，它这个手电筒这么一套多少钱？是分开卖的。我感觉你们小米这里还能再做一个手机服务，有些人买车直接去买小米，是买完车直接买小米手机。买小米手机的话，它和手车互联嘛，就很方便。